不想吃酱油啊。就是那口味都有了嘞。口味都有了。啊，属性就够了。要求高嘛，但是像不相同啊，像我们老家光是一个口味。可能一个口味。你们以前的老朋友他们光是一个。另外一个口味啊。口味嘞，就口味不相同嘞。你跟老板这样说嘞？跟老板这样子说啊。老板不骂你嘞？不骂我，他骂就骂我无所谓，我又不怕他们。老板有时候很坏的。觉得不大爱听。我就当没听到。就是那个。老板有时候很坏的，他坏的很呢，你以为？本来老板就坏的很，有些老板就很坏。那我就烤热喽，烤热我就准备走喽。烤热了，我看那个杯子在这里，在哪里？杯子在这里哦，这杯子盖起来了。你看一下啊，91度。哎呦，今天这个开水就好喝了哦。够了吧？够了，你看到没有？开始的时候是按一下啊，你看按一下。开始是100度嘞。开始100度啊。100度嘞。这个一按，变成92度了。怎么这个温度还在高啊？这个杯子假的吗？多玩一会，烤一下火啊。烤一下火，把身体全部烤热，我再走。老奶奶手机打不进来了，是怎么有？这个没电嘞。没电嘞。没有时间等了。他说有。打不通。来昏迷。这个是7年级，就在这里陪一下爷。对呀，大号封掉了，烦死了，谁帮我解一下封哦？要充电哦。当。那你去家酒的，等一下再去嘛。等一下再去啊。先上火了嘛。想降一下火啊。降火啊！你充电，我等一下看一下你这个手机怎么回事。哎呦，这电筒的手电筒亮嘞，看到没有？这大电筒啊，这手机啊，这2个眼睛。我来。你来看一下。我来看一下啊。就立马就开机了。给他开一下这个。10086，他这个余额在哪里看？等会啊，我看一下。我打个10086啊。网络盲箱。不对啊，他这个网络10086都打不出去。亚类是谁？亚类是谁？亚类是有家那没去。这个怎么没有？我看一下在的。没有调到飞行模式啊。打不去了。没有网络啊，他这个啊。没有网络。我来看一下。打进来也不来，打出去也打不去。工具箱是吧？可能是消失了。设计。
它是飞行模式没开吧？这是正常模式啊，不是飞行模式。帮我看一下，你们帮我看一下是这个怎么弄的啊？这里不是。这个我都不会玩 ，PIA 锁，手机锁，出厂设计没有啊，就这么多，就手机设计，模式设计，双卡，哎，这个双卡，啊，这个手机还是啊，双模。哦，有13条未收短信，我看一下短信啊。1000865，我看他是说什么。这个余额在哪里看？他短信能收到呀，他短信能收到就有信号啊。网络盲线，它提示网络盲线。亚内。网络盲线这怎么调啊？这个亚内不是呀。亚内不是啊。充电器已移除。我来看一下，这怎么玩的呢？这个。这里面，哎呦，我看一下，看。这个号码不是我的号码哦。好，我打过这个来，他这里不响。他这里不响啊。这是一卡啊。是不是翻这里的？哥哥姐姐，是这样子翻的吧？把卡拿出来重放，应该是这样子的吧？应该是这样子啊，放这个位置，对，试一下。等会，我还没开机。啊，你打。已解锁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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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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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。没通。没通啊。他这里说什么？等会啊。他这个号码这里。你这里没有免提吗？有免提吗？他这个也打不通。来试一下啊。现在改线个的嘛，要改的些一下。网络盲线，它显示是网络盲线。这个设计这里也搞不了啊。那个可能就，现在人机不要而取消了。工具箱是什么东西？微疗室，还有一个微疗室是什么意思？这个肯定是在设计那里。那你就跟台上说。情景模式，标准模式，这对的呀，情景模式是标准模式啊。通话设置，呼叫等待。
应答模式什么？搞不懂。换个卡槽试试。那个大号怎么搞？明天播呗，能怎么搞？大号能怎么搞？明天再播呗，又不是永久封，又是封一天。